ST 抗打的古筝终于尘埃落定。而在此前，一幕幕精彩的剧情上演，使人眼花缭乱。7月2日，宁波难产，被实施退市风险警示的 ST 康达开盘后股价跌停。8月上旬，女董事长罗爱华被深圳警方刑拘。9月3日，康达尔临时股东会上，第一大股东的华超集团彻底出局，经济系成功入主董事会。而导演反客为主这一幕古战大戏的是地产大鳄，来自祖籍湛江的吴川首富康达尔古筝，女董事长被拒，经济赢了，康达尔集团总裁巴根。翻开康达尔官网，8月份有三则集团新闻，其中8月21日，集团新一届经营班子刚成立一周，董事长邢伟、总裁巴根就下基层外调，实地考察了深圳的沙湾二水厂、白雪岗水厂等集团旗下公用事业板块，慰问一线员工。这也意味着康达尔的企业运转逐步步入正轨。9月3日，康达尔召开2018年第七次临时股东大会，选举经济系员工巴根、蔡新平、黄义吴为公司非独立董事，选举经济系员工李东明为独立董事。如此一来，康达尔最新的11名董事会成员中，董事邢伟、巴根、蔡新平、黄义吴，独立董事王宏斌、李东宁均由经济集团推举，也代表着五年以来的康达尔古筝已经机器完胜结局。自2013年起，康达尔公司遭遇一场华超集团和经济集团的股权争夺大战，其中由原董事长总裁罗爱华家族实际控制的华超持股比例为 31.66%， 而由湛江吴川首富、深圳地产大鳄陈华家族控制的金基持股 31.65%， 双方势均力敌，几乎不分上下。原康达尔董事长、总裁罗阿华可平衡的局面终于在8月打破了。该月上旬，女董事长罗阿华还有康达尔副总裁、财务总监李立夫、康达尔监事张明华已被深圳公安局刑拘，理由是涉嫌背信损害上市公司利益罪。与之同时，罗爱华的康达尔董事长、总裁职务也被临时股东大会免除，第一大股东华超也彻底退出了康达尔董事会。此外，在罗爱华被刑拘的同时，康达尔重建了新的经营班子，经济系董事邢伟被选举为董事长，巴根被聘任为总裁，蔡新平被聘任为副总裁。而此前华超推举的董事也都相继辞职，包括李立夫、李义宁等。经济集团入主第一大股东以一种不光彩方式出局，对 ST 康达来说又要从退市的悬崖边拉回，对股民来说也是不幸之中的万幸。当然，在8月的最后一天， ST 康达的年报季报终于端出来了，不过会计师在报告中还是出事，无法表示意见。据康达尔独立董事徐国平回应，因原女董事长罗阿华被刑拘，导致整个审计无法确保年初年末数据的准确性。康达尔新任董事长邢磊又讲，对康达尔而言，原女董事长罗阿华及几名高管突遭刑拘，如同天下飞来一只黑天鹅，可二级市场的表现呢，一片欢天喜地的景象，股价却在几个交易日连连上涨，如此有悖于常理的现象因何出现呢？回到8月上旬，罗爱华及李立夫、张明华等康达尔几名高管被刑拘，涉嫌的罪名是背信损害上市公司利益罪，这是刑法中第169条第二款的一个犯罪罪名，是指上市公司的董事、监事、高级管理人员违背对公司的忠实义务，利用职务便利操纵上市公司，致使上市公司利益遭受重大损失的行为。去年5月，资本管家先言被刑拘，其涉嫌的罪名也是这一个。而在此之前，多位中小股东，包括第一大股东华超控股的对手方经济集团都指出，在女董事长罗阿华任职期间，康达尔在内控方面存在诸多瑕疵乃至违规行为。
罗爱华的女婿，原康达尔集团总裁季胜志，康达尔，股票代码是000048。花瓶序号，就知道这是深交所的老股，而且还是陪伴深圳特区一起成长的企业。当深圳以特区一词出现时，为满足深圳市民的菜篮子以及香港市场对生鲜农产品的需求，深圳两栖公司诞生了，即康达尔的前身。早期香港菜市场每四只鸡中就有一只来自康达尔，康达尔是深圳首批具有活鸡输港权的企业，与特区共成长，这就是康达尔荣耀的38年成长史。1994年股改后的康达尔成功上市，股票交易代码000048，这是中国第一个农牧上市企业。此前康达尔由养鸡扩展到饲料加工业，并涉足房地产业，另外他还收购龙岗区运输总公司全部股权，并更名为深圳康达尔运输公司。企业上市后，康达尔继续多元化扩张，比如他是部级供水的控股股东，现代公司治理结构模式中管理层的权力对企业的影响日趋增加，一个公司治理出了问题，履行企业经营管理责任的管理层肯定有治理不到位的问题存在，难就其责。有必要介绍一下被深圳警方刑拘的女老板罗爱华，她生于1960年，1987年武汉城建学院城市规划系毕业后，曾在武汉职工大学当教师，后在武汉建科院、深圳建科中心、深圳设计装饰公司等单位任职，并曾任深圳口岸管理服务中心基建部长，几经辗转，他相继出任深圳华超投资集团董事长、深圳康达尔集团董事长。罗爱华女儿、深圳中海富地物业董事长陆科佐与丈夫季胜志又康达尔股征，始于2013年，同时也是深圳证券监管层不省心的一家上市公司。2013年底，康达尔四高管被调查一事曾在业界引起轰动。罗爱华家族是如何染指康达尔，说来话长。2002年由罗爱华与其丈夫陆伟民管理的华超集团从著名庄家吕梁手中接手康达尔。吕梁其实是个化名，本名叫吕新建，原是个文化人，发表过中篇小说。1996年他进入投资界，曾被人骗走了不少钱。1999年春，他以 K 先生为名评论著名的59行情，一举成名。康达尔曾一度改名为中科创业，而吕梁很早就在这一只股票坐庄。后来中科创业跌停时，也许是文人天性，爱显摆的吕梁竟然站了出来，向媒体自曝其坐庄内幕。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找一下他那篇18000多字的自述。2001年2月3日，这位号称顶级股评人、著名企业家的吕梁，在北京北辰花园别墅被警方逮捕，其涉嫌的罪名是操纵一系列股票的股价，给股民造成了超过50亿元的损失。媒体报道，庄家吕梁、康达尔落到罗爱华家族后，其命途多舛，并未从此改观。在2002年9月至2010年这八年间，康达尔账面资产急剧缩水。2013年7月底，康达尔集团罗爱华等人因涉嫌职务侵占被深圳警方立案侦查。不过一年后的案件却发生戏剧性变化。2014年8月13日晚，康达尔公告称，深圳市罗湖区人民检察院不会起诉因涉嫌职务侵占而被调查的公司总裁罗爱华等四名高管。康达尔还称，针对公司被调查过程中所发现的财务处理存在差错的问题，公司董事会已经责令公司管理层进行认真自查和整改，公司已经按照董事会的要求将相关财务差错进行更正处理。就在康达尔集团调查案以四高管免于刑事起诉而告一段落之后，一起高管曾换血更是引起了市场注目。2014年11月1日康达尔公告称，罗爱华辞去公司总裁一职，新总裁是年仅28岁的80后原公司总经理季胜志。
季胜志是 A 股上市公司中最年轻的总裁之一。但那他是何许人呢？罗爱华的爱婿，深圳中海福地物业董事长陆哥的老公。从股权结构上看，原来的康达尔治理家族化特征明显。其第一大股东华超集团的董事长陆伟民系康达尔集团董事长罗爱华的老公。女儿陆科系集团旗下中海福地董事长，而女婿季胜志此前除担任 ST 康达总裁外，同时兼任康达二系的康达尔前海投资、康达尔集团房地产、深圳丰收保险经纪、北京丰收一号投资、深圳丰收投资管理等企业法人。最新消息，9月4日夜间，康达尔公告董事会黄鑫、陈阳明、薛国平辞职，即日起生效。这也意味着康达尔董事会非独立董事成员中仅有的二位非经济系员工已被踢出。注：黄鑫早年在华超集团任职，陈阳明为外部公司董事，反科为主的吴川首富、经济一百大厦在深圳，经济集团是家响当当的地产公司，地标性建筑经济一百大厦更是为人所熟知。康达尔控股权之争的另一个主角就是湛江首富、经济集团创始人、董事长陈华。福布斯发布的2018年全球亿万富豪榜上，陈华的身价为23亿美元。创办于1994年的经济集团以房地产起家并闻名，至今已形成地产、商业、物业、酒店、文化、金融、餐饮、高尔夫八大产业稳健发展的多元化产业格局。经济系历经五年股争，如今入主康达尔，终于遂了心愿。因为经济系相中的是康达尔背后的土地储备。另外，除农牧业外，康达尔集团所经营的许多业务板块与经济集团所从事的事业也有很多相通之处。经济的入主逻辑上是可以打通互补，形成战略合作优势。数据显示，位于深圳宝安区的康达尔上海上城多期开发的销售额高达300亿元，加上另一地产项目沙井康达尔工业园147万平方米建筑面积的开发规模，其整个地产货值已超过经济集团总资产。那很多人会很兴趣，经济系老板陈华何许人，是如何发迹呢？经济陈华左二亲自拍板为家乡葛岭村改造十里河塘。陈华生于1966年，祖籍是广东吴川吴阳镇葛岭村，吴川属于湛江，地产大鳄陈华既是吴川首富亦是湛江首富。大型文史资料丛书敢为人先，改革开放广东1000个率先中入编，其中的一篇就有吴川葛岭村全国首个新农村示范基地。文中讲述了土生土长的葛岭村人在深圳经商的知名企业家陈华如何慷慨解囊，捐巨资将家乡葛岭村建成全国闻名村。葛岭村东濒南海，据称清代乾隆年间华州杨梅镇定西塘村陈元斌到吴川谋生，路经此地发现这里荷塘环绕，有一领形似鸽，鸽是吴川土话就是青蛙，遂定居于此，并取名葛岭，村名由此而来。在深圳地产圈有两大流派，一个是潮汕派，比如黄楚龙、姚振华等，另一个是粤西派，代表人物有吴川、陈华、华州黄康金等。而且陈华与黄康金起家有很多相似之处，比如均是从建筑施工起步，又比如兄弟联手创业，更重要的还都是草根的屌丝逆袭。陈华18岁离开土生土长的葛岭村到海南闯荡一年多，1984年他到深圳谋生，口袋仅有10元钱。出生贫寒的他白手起家，在深圳工地卸水泥搬钢筋，后来他与黄康景一样也拉起了一支建筑工程队，赚取了人生第一桶金。陈华又出席罗湖水库新村改造项目签约仪式。经济房地产开发是1994年12月注册成立的，其开发的第一个地产项目金梅花园，最令陈华名声在外的是经济的营销运作
克林顿营销是哈佛大学营销课程的一例典型教案，而操盘人就是经纪老板陈华。2002年碧海云天项目对外推出时，陈华美国前总统克林顿出席经济 WTO 经济论坛并发表演讲，引起了整个业界的轰动。此后在经济十周年庆典上，陈华如法炮制英国前首相梅杰参加，也引起了轰动。经济副董事长陈辉一波说认为，家族企业成功的创业过程并不是单纯的打造了一个品牌，一个多大的企业规模，更重要的是通过家族合力辛苦打拼形成强大的家族凝聚力向心力，而这正是企业做强做久的要素之一。与绿景地产黄康景一样，经济二兄弟陈华陈辉创业故事在家乡吴川传为佳话。经济副董事长陈辉比哥哥陈华小三岁，当年在工地上他就跟着哥哥一道挥洒汗水，一路打拼直到今天仍是。经济也是夫妻创业的成功案例，与陈华一起拼搏的就有他的妻子华帝，经济集团副总裁陈家荣。中当下许多家族企业二代不愿意接手家族事业，其原因颇多，不过与一代掌门人欠接班安排有关。研究数据表明，全球家族企业中仅有 16% 已制定完整并具条文的传承计划，及早安排传承计划不仅仅是为了避免日后发生纠纷或争产，更在于企业长青。很多家族企业主年过七旬人份都在一线，也不既是老骥伏枥志在千里，而是面临着寻找和物色接班人以及顺利实现权力交接的难题，找不到解决好接班问题的办法。经济掌门人陈华今年才52岁，可对培养二代接班一直就很重视，早安排早计划早放手。目前经济陈氏家族二代早已走上前台，长子陈家荣现为经济集团副总裁，他与太太刘美姿均在家族企业任职，除担当经济集团副总裁外，陈家荣还是经济投资创始人、经济动画董事长。由陈家荣主导的经济投资主营业务为股权投资领域，其战略投资企业如美图、雷蛇、以上通、平安医保、优信等，曾是美图的最大基石投资者。经济副总裁、经济投资创始人陈家荣，陈家荣中学一毕业就被父亲送往英属哥伦比亚大学读书，归来后不是直接进入经济，而是在外历练二年，在平安证券投行部当业务经理。进入经济后，陈华安排儿子当集团的总裁助理，然后再到集团各中心轮岗实习。后来在分管投资事务时，陈家荣初露锋芒就出手不凡，一举把香港主板上市公司现传媒集团代码00550的并购猎物揽入怀中，分业分工不分家，是家族企业二代传承的成功模式之一。次子陈家俊现已主管经济商业公司，长达5年的康达尔的控股权博弈已基本结束，经济成了最大赢家，而且赢得特别舒畅，畅快淋漓，对手已经锒铛入狱，董事会及经营团队也已如月白足。这一切成果的获得也许与经济二代的努力有一定关系。在资本运作上，陈家荣手法凌厉，以红雷股份为例，仅半个月间他就闪电增持逾 5% 比例的股份。后来经济百纳宣布与红雷股份在第三方支付等领域进行战略合作，一波说传承在中国114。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